一个中国原则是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是不可逾越的红线。中国政府在台湾问题上没有妥协余地，没有退让空间。我们敦促美国新届政府充分认识台湾问题的高度敏感性，切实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彻底改变上届政府越线玩火的危险做法。我们可以看到王毅呢是在回答记者提问的时候强调了美国新一任政府必须要遵守一个中国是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也呼吁拜登政府不要像川普一样，因为呢刚刚提到了这简直是在跨越红线在玩火。而至于美国白宫以及国务院将会如何回应，我们会持续的为您追踪报道。但是